大家好，我是陈凡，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画作与斗牛有关。说到斗牛，大家一定想到的是凶猛的公牛和勇敢的斗牛士，尤其是斗牛士手中那副鲜红的斗篷。随着斗篷的扭动和旋转，公牛向斗牛士身体的方向冲刺，而斗牛士聚精会神地用斗篷阻止了公牛的路线。鲜红的斗篷挥舞一瞬间，让观众兴奋不已。今天人们把这张斗篷叫做维罗尼卡，这张象征着血腥的斗篷，它的名字有什么含义吗？它又是从何而来呢？让我们来看看英国国家美术馆的这一幅画。大家看，画中女子双手捏着一条方巾的两个角，是不是很像斗牛士的手拿着方巾的姿势？但仔细看方巾，上面出现了一张人脸，人脸看着极为逼真。这个人是谁？为什么会出现在方巾的中央？原来，传说基督背着十字架前往受难地时，途中十字架由于过大过重，从基督的背上掉落下来。这个时候，有一位姑娘可怜他，拿出了他的亚麻手帕，擦去了他脸上的汗水。当耶稣归还手帕时，手帕上却印上了他的脸。这位姑娘的名字就叫维罗尼卡，来自拉丁语，意思是真实的形象。15世纪，一位来自德国科隆的画家受到这个传说的启发，创造了眼前这幅画，被认为是耶稣唯一的真实的画像。没想到吧，原来西班牙斗牛士的斗篷还有这样一段有趣的渊源。关注陈凡，和博物馆大队长一起亲历艺术。